免费包测包试，宅个3天3夜，怎么可能？3天3夜，7G 而已啊。才几 G 而已，我才三天三去夜，哦，先去那还行。才几个 G？对，有。三代没有，三代就还好。这个游戏怎么玩？我看它好像是要获取对方的情报，有点像是之前我们玩那个轮船的那一款 spy 游戏啊，是不是？暗杀吗？类似吧？哎呦，有中文哦，没办法哦。Welcome, Agent. We are Iris. Feel free to use our extensive tool set in order to make your missions easier. 有了，外勤升级，靠，还有升级耶。然后呢，他这个先玩看教学好了，单人组队，组队一两名盟友搭配，渗透目标地点并带走包裹，最好跟盟友的技能互相搭配，不合作就失败。教学，教学，看他教学是干嘛的好了。哎呦，耳声哦。等 BB 晚点有在，我们再打那个好了。DOW，因为我觉得《破晓之战二》是蛮好玩，怎么办？它比那个 COH3 好玩。还是我们多找点人，我们来玩那个好什啊，么，哪一个？那个哥特舰队。那款那难吧？是。耳声，我有邀你啊，有进什么吗？舰队？我没看到邀请。来啊！哥特舰队。哥特舰队是什么？开船游戏。No matter. Boots off the ground. I'll let 哦，他们 my 每个角色有自己的技能呢，刀枪不入，所以这个算是吃鸡游戏吗？被动主人。Agent Squire reporting for duty. 消音手枪。哦，可以看钥匙卡，准备就绪。这到底是怎么样类型游戏？其实我还没有很懂。有生我有邀你啊，你没有加入队伍啊？可是他没有显示啊，他就显示移除好友而已啊。左边啊，右手边啊，右手边队伍邀请啊，对啊，没有啊。没显示是不是？对啊，他给我叫我帮你移除好友而已。安安，这么凶残。这游戏怎么长得有点像特战？是我吗？这里上面那个好对友啊。上面有个队伍邀请，对是那啊，里？队伍邀请啊，那个队伍邀啊，请，那你就没有跳啊？我包你。我想要跳出两个你的刚刚那个，那个界面长得有点像特战，好什么？的界哎，面。有了，对啊。我看到了，队伍邀请了，有声了、那我可以咬你，为什么？啊，那就怪怪 I won't let you down. One last mission. What are they never see me coming. 专注者还有奖励耶。要不然我哦，们他这先，个长得跟那个特战的那个pad 那个什么 game pass 很像，这不太这个，可怎么是就这游戏类型不是那跟个那啊，个机票，游玩他还不能的按那从个右倒到后面，画面很像，对，我按了没花反应，样，画面，还是要先新手教学。完了教学他叫我邀两个人，大家一起新手教学。我可能开一下看看好了。啊，我知道什么意思。你点完之后，点完教学按游玩，它才会跳教学啦。那我先 Welcome, 玩一下教学，Mr. 玩 Reed. 完再回来。You are finally ready to undertake your final test before field deployment. Do not be nervous. You are Do more not than be ready. nervous 啊，这啊都没字 It 幕啊。is what we would say if you had actually listened to the brief that clearly stated, "Do not bring your weapon." That was a joke. That was a joke 啊，有啦，有字幕啊，可是 Please 没显示 take 啊。a moment to review your settings 哦，现在才有，现在才 in 有。your menu. Then proceed towards the examination 按 room when 下 ready. ESC 可以看设定，然后设定 OK 没问题啊，设定没问题啊，滑鼠。我要把那个调低一点。然后呢？哎，
每个任务要取得包裹并且撤离现场。Preferably alive. The package will always be hidden in a secure vault. To access it, you will need to open the vault doors by disabling vault terminals.This is the 拿消音管敲人吗？当然不是啊。第一阶段要潜入，然后呢，踩入终端机，捡完包裹之后撤离。第二阶段撤离阶段，感觉像007啊，对不对？金牌特务。OK。Let us proceed with the practical test. Smile. You are now on the screen. 我动作好笑。Holographic cover is the most important tool an agent has at their disposal. 走路怎么怪怪的？ Without it, anyone looking in your direction can easily identify you. Please stay put while your cover. 启动伪装的时候乖乖站好，站着就可以了吧？看人好像没差。Think of the holographic cover as a shield protecting you both visually. 哦，可以伪装成别的角色，所以它应该是有 NPC 吧？感觉不像是就是单纯的射击游戏，而是会有 NPC， 然后会全向伪装可以防止爆头。Try moving around the room while paying attention to the screen to see how your cover reacts. 哦，居然变这样哎！ Notice that your cover only follows the direction you are moving towards. 所以你可以往后，有没有？ Without being suspicious. 啊啊，原来如此！哎，这个有厉害，有厉害。Firing your weapon will instantly blow your cover. Try it for yourself and see what happens. 你看我像这样移动，可是重点是，其实我是往后看的。When your cover is blown.It will need some time to recharge. 伪装暴露的话呢，要花点时间。近战攻击也会破坏伪装，可是它可以充能，是不是 ？It can also be broken by taking damage, different gadgets, or agent abilities. The holographic cover is just a tool. It's up to you to use it optimally. 啊。To be aware of the dangers. 那这样你要猜到底谁才是那个、欸？ Insertion phase.We'll now start. 啊，不是纯粹枪 game 啦。During your missions, you will encounter various. 有点像那个 gas hole 啊，嗯。To open them, you will need intel. Gather intel by hacking the devices around this room. 总共有三个情报。Three intel acquired. You can now open the security door.有些情报是二啊，所以情报可以解锁门啊。You will need a staff cover. To change your cover, walk up to a staff worker and interact with them. Should help me be more discreet. 然后伪装成职员的话，就不会被职员，就是可以进入到这个绿色区域啊。Always make sure to have the proper cover when entering a security room. 然后有 VIP 技术员、警卫、职员跟平民。有五种阶级。In this room, you will need to open a guard level security door. Five intel are required to do so. Chop chop. 三个情报才能进去。我的伪装根本形同虚设哦，不会啊，因为别人看我是 NPC 的样子啊。伪装加速器哦，还可以拿到这个特殊道具哎，不错不错啊！可是重点是我现在就少一个伪装怎么办？蓝色钥匙卡。No one will get past me except me。警卫进入警卫室跟安全层级较低的地方不会被责备。完蛋了，教学关卡卡关。我少一个情报，因为我刚才换了这东西，然后就没了。太顽皮了。那怎么办？卡在这里面。Hello， 还可以坐着。书柜有吗？书柜没有哎、欸。还是要跟什么东西拿那个？哦，这边还有。
最好的伪装就是把所有人都干掉，就没有见证人了。说的也是，合理。这里是警卫室啊。When you are ready to continue, this is a bouncing mat. Inflated to bounce. 弹跳垫可以往上飞，还可以用来阻挡入口。Q 弹有劲。Boing boing. Boing boing.嘣一嘣一，部署自动充气。Use the primary action button to deploy the bouncing mat. Use the secondary action button to inflate or deflate. If you leave a gadget behind, you can recycle it. 我要怎么回收它？ Hold the reload button while the gadget is selected. After a short cooldown, it will be usable again. 按 R 可以回收。哇哦，哎，好哎。哎、欸，我觉得这游戏其实蛮酷的，但是它有这个 CD 时间啦，你没办法一直连续放，挺酷的，挺酷的。然后呢？ Security doors can also be opened by using a magic. 钥匙卡可以打开特定的门。There is one hidden in this room. Find it. To help you in your search, you can activate your expertise. Press the expertise button to activate it. 哦，这个角色的能力是可以看到东西耶，看到了。紫色钥匙卡。哦，那情报很重要，情报算是重要资源呢，类似像升级用的道具之类的，这可以补血。有了。Shut down the vault terminal to open the vault door. 伪装错误，要技术员。这是警卫，这样进去不会被发现吗？我没有技术员的身份啊。都没有东西，这边呢？啊、哦，关闭金库终端。梦寐以求的能力，哎、欸，这里蛮有趣的、欸。嘣一嘣一，他不知道是几打几。要关闭三个终端机啊！啊、所以如果你不知道它终端机在哪里的话，按 Q。啊，它会直接告诉你那个位置啊，有没有？你可以这样按 Q 直接看东西在哪里。OK， 这样我懂了。啊，嘣一嘣一，导航模式。我现在要去哪里？终端机，这里吗？The navigation mode will then show you the fastest path to it. Use it to locate vault, objective, and extraction terminals. 但是门开不了啊。And ammo dispensers. 还可以用它找治疗站啊、哦，原来如此。Heads up, Mr. Reed. You are not alone. 这里还有其他人。Two agents are currently in the area. Pay attention. 贩卖机。他说：“这个区块有两个人，其他的人啊，其他的干员。我先拿这个情报好了。按圈圈的地方，可不，圈圈很小啊，受过训练就没问题啊。然后你就这个键盘很小，这边按啊，有没有？”这个是 VIP 是不是 ？VIP 可以不受责备的去任何想去的地方。哦，如果 VIP 是独特的存在，如果你看到另外一位 VIP， 那就他有可能是伪装的身份。哦，原来如此。哎，等一下，啊，这个人为什么？三小。免费载毕业。他是干嘛？是跟着我啊？还是我直接把他干掉？靠腰，我死，超怕。Agent Larson should have dropped a key card. Make your way to the objective terminal.哦，打爆敌人是可以获得到他的身上的道具耶。
原来那个就是鬼啊！就送 VIP 吗？是。好了，进到技术区域。骇入终端机取得包裹。等回收车中，晚上好。晚上好，感谢 Gunstay， 感谢凯流，还谢谢我们的宅服务。怎么样？撤离。Keep in mind that intel will be drained when you use it. Make good use of this powerful ability. A downside to holding the package is that your position will be pinged to everyone. 哦，撤离的时候你的位置会告诉其他人啊。Objective gauge at the bottom of your screen. It gradually builds on its own, but the faster you move, 移动的越快，它的那个警报就会越快。Now it's time to extract. Let's go.哇，那这样队友要跟你搭配配合哎、欸，一个人很难哎、欸。靠腰啊！零零七，不是他的滑鼠太难操控了。要稍微调一下它的灵敏度、啊、有了，教学模式过关。OK， 先调灵敏度吧。灵敏度太高了啦，调个3差不多吧。这样子吧，这个灵敏度会好一点。好啦，我教学完啦。我也跑完了、哦、你也跑完了，我看你教学完了，靠腰，看我教学完了，那这样有用吗？那谁要肯？我看到你，有，我也看到了，组队，哎、欸、啊，有了有了，那直接开始咯。好吧，那我要选谁？一人一个职业啊，搜寻中，他不能自己开房吗？好像还不行，是哦，好可惜。没事啊，这是什么东西？有三名精英的士兵。嗯，我看一下装饰品、武器，后面还可以用不同的武器。我的专长是什么啊？我可以对最后击倒的对手施加标记。哦，帮他设一个标记枪这样子。冲人啊！你选了、啊？哦，我还没选。你们选了，我就不能选那个职业。OK， 我先跟你挑。Oh, 没有，我刚才选艾斯。然后部署艾斯。Untap 可以重新选。三对三吗？好像是。等一下，不是哦，好像不止，好多人哦。不止吗？没有啊。我们三个跟对面三个啊。也不止哎、欸，这边还有啦，所以会有几组啊？好像不止这些人、欸，四组的样子、欸，四组人啊。好、哦，那这也蛮混乱的。四组人呢、欸？哦，有没有没见过的角色？是封闭者。那我能力到底干嘛了？哎，完了，我都不知道我能力干嘛用的。那你还选他？看到一半啊！哎呀，糟糕了！好多人哦，一大堆金发帅哥。哦，还有一个手是怎样？那是那个电脑。Operation。所以你们刚才教学玩，应该知道怎么玩了吧？有知道，有看到自己队友，可以。远端骇入，先收集情报吧。
问题。你跑步的话会破伪装啊，小心哦、啊。就是他的跑步跑那个下面那个会加，你只要加满就伪装就破了。吃过打平民不？对啊，我们先去那个啊，第一点吗？他说要突破三个保全机制啊。我到第一点的上面了。我这个远端骇入不知道能干嘛。我们先去突破其中一个吧。OK。拿枪不会破伪装，因为看不到。看不到，因为他有一个算是伪装。这边有一个门欸，可是打不开、欸。在军中很想我，真的假的？啊，这边是撤离点，我找到撤离点了。OK， 撤离点。我听到有人在跑步。我也听到有人在跑步。OK， 给后宫变跟我一样。啊，没有啊，我们两个本来就一模一样的造型。不是这里，不是这里。不是那里啊，不是那里啊，下来，下来，下来。啊！一吗？哦，不行，这个门要打开，要那个，要那个蓝色钥匙卡，或是五个情报。我有五个情报。哎、欸，我听到有人开枪，有人开枪，有人开枪，有人开枪。谁在开枪啊？那个蹲下那个怪怪的，是不是？有可能。没有没有，他好像是平民被吓到。哦。这边，我看到了。这个，有没有？瞬移。就那个瞬移，那个。你看到他了吗？警卫过去你们那边，警卫过去你们那边。他躲起来，我打过他两发。我干掉一个。我也干掉一个了，有事，有事。警官来弄我，警官来弄我。我把他们两个打死，你打，我们先捡他身上的东西。你先躲克口。我要先消我的伪装，我要先消。哦。哇，终端机被关掉了。有，那有人吗？我这里有人。Sorry, soldier, but I'm taking care of the package acquired. 他拿狙击枪，不是带了一批。那个红色那个是警察，红色那个是警察哦。耳生态里面，他就在那个。你打的是玩家还是警察？耳生进来，耳生进来。里面有个拿狙击枪的。他死。对，他死。哎，我们要救雷猴，可以，应该可以救吧？救起来吗？可以救，可以救。他们开始跟我掉。地上那个记得捡一下。王沙太。现在两个终端机都被关了，两个终端都被关了。我可能要补血一下。我被追踪了，他们有人对我开技能。哦，不对，是这里有机，被人家那个有一个人放那个无人机技能吧？对，小型飞机。外面有人在偷看我们。哎、欸，可以远端开门呢、欸。哎呦，好猛！可是我们现在还找不到那个任务点在哪里啊？是那个一、吗？应该是一、那一些的吧？哎、欸，有狙击手，对面哎、欸，有狙击手，屋顶。没事，躲这边。我开门。我有八点。Never mind, I'm not paid enough for this. 我剩十八滴血而已。你躲好那个门口。进来了。You have successfully located a vault terminal. 转窗户。有，我在看。他在开枪。哎、欸。我知道，不要靠近窗户了。他是狙击手，他有优势。来了，可以去金库了。欸、看我被射了。OK。射三小啊，那个
干嘛？用这种方式？那、啊、我现在为什么会一直那个、啊？嗯？你现在有什么问题吗？那狙击手还在射，狙击手还在射。对对对，有人在跟他对打，有人在跟他对打。底下一楼，一楼，一楼，一楼。一楼，一楼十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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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OK。Always use more gear.他队友是不是复活了、啊？哎、欸，来了，有一个绿色在外面跑、哦，绿色那个在对面房子那里，对面屋子来对了，我可以开门，我可以开门哦。要，有人跳下来。老皮轰一个四分炮赚钱了，分享一下。恭喜你，恭喜你！我走，我们走，我们走。不是啊，我们要先找那个金库啦，金库，金库。Q。哦，金库在113，要走外围。You have arrived at your destination. Destination reached. 哎，感谢龙半仙，感谢。Destination reached. Navigation mode. Destination set. 可是我标不到那个金库的点哎。我们先往那个金库移动吧。啊，它渗透议会大厦啦，它有三个门可以进去啦，有没有？ Updating coordinates. 所以他们现在都往那边走了，看到吗？有看到，看到。假装补血吧。哎、欸，我直接跑过来，直接跑过来啊！又有人在开枪，这边可以补血，这边可以补血啊！被我吃掉了。咦，感谢雨墨翼，中华队、啊、这好像不轰了，是不是？恭喜大家！刚刚你们进去，你们进去。哎、欸，旁边那个，你要先伪装成那个警卫啊！我就是警卫。这个按钮不知道可以干嘛，看看就知道了。哦吼！我开车。哎，底下底下底下，这边啦，有个门可以下来啦，黑啦。哎呦，那一红球都要站起来，真的假的？看，好想看、啊。感谢特瓦斯。Destination reached。你有都是警卫了哈。有多久了？有人缺弹药吗？这里有弹药。有缺弹药。哦，食物。你们先吃食物，补个血吧。哎，这边有一个警卫过来了。没事没事，吃食物好像不影响到他。耳生去吃食物。快啊快啊！ Got to stay frosty。有，没问题。我要开门了，我要开门了。祝贺中华队！来来来，恭喜恭喜！打玩家，打玩家。永远忠诚张玉成，一棒击沉张玉成，国防部长三军统帅张玉成敬礼。老皮晚上好 ，Tilda。这次到底是不是 NPC 啊？你先过来伪装成科学家。啊。那一棒轰的全台都站起来了。全都站起来了。有弹药，有弹药，有人缺弹药。我昨天看那个重播还蛮爽的。学校都长一样，还好。跟上，弹药满了。你弹药满了。有人又……哎、欸，我看到对面有人在跑，对面在跑，对面在跑，有人在跑，对面有人在跑。狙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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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狙他。没有，我会躲。他不见了。炮药没中，没中，没中。开门，开门，后面那个门，后面那个门。开后面那个门。在后面那个门，好，他在二楼，他在二楼看到了。没事，不要管他，不要管他，因为我们现在离目的地比较近了。左手边有一组哦，左手边有一组。下面有一个，下面有一个。进来，进来，进来，耳生进来，进来，我这边有这边。他进去，他进去了，他进去了，他进去了。跟上啊，跟上，跟上。跟上，跟上，
你要帮我开门哦、喔。开门？你开不了啊。他没有那个线索，他没有线索。啊，雷吼，你干嘛不过来？哎、欸，没有，因为我刚刚开门进去以后，然后我被关在里面。哎、欸，对方有人在这里了。我就说你要进来堵他，他在那个啦。靠腰。地下室，地下室，地下室。你要一起走啊！抱歉，抱歉。他现在还在一楼啊？对啊，没有啊，就抓拖拖拉拉，给对方有机会，因为他刚才就在我面前，你知道吗？前面，前面，前面，他开那个门走了。那个白色衣服的，白色衣服的，打掉一个。What's up with these trendy colors anyway？ 掉包了吗？白色衣服的、哦，白色衣服的，找一下，找一下。他在那个旁边了，还在旁边。你们先换位装吧。我躲后面那个门。他躲在原地，是不是？他在另外一边，他在另外一边。有一个科学家跑出来了，很可疑。打那科学家，科学家就是鬼，因为科学家不可能来这里啊。我跟你，我跟你，我说你不行就退一点。找一个，捡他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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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点，快快快快。有包吗？回复一下伪装。到，我会看到，我会看到。对，回复一下伪装。你先过来开那个啦，开那个撤离点。他要去 C 点了，他要去 C 点了。没有，我们去 A 点那个撤离点，撤离点啊！你不捡到包了吗？没有，包还在他们身上。靠腰、哦。不是啊，我刚才想说耳声捡到了、啊。哦，没有。哦，他现在要上楼，没事，我们应该还堵得到他。60公尺。打倒！剑！捡啊捡啊，走啊走啊！捡到 ，Go！ 撤离哪里？撤离哪里？我们撤离点在160M 左那边，刚那个 A 点码头。OK， 走。等下卖我就好，我帮你挡。OK。哪有什么问题？我上去。Make haste, or they will get away。也好，我没跳过去哦。你可以拿那个充气垫出来当掩体啊！有，没事，我现在全力的在跑，像特务一样在窗户里面穿来穿去。等一下，我来了，我逃了。那你告后面，保你。你躲那个，你躲那个后面。我刚才看到后面有个跑过来，还好。Easy， 太简单了吧？真的，可是第一把有点混乱哎，第一把就不知道干嘛。这样也赢，表示对面太弱。死掉的话就不能复活了，是不是？就是他队友没去复活，我说全死就不能复活了嘛。因为我看好像最后面只剩下我们两组在打、啊，对面也混乱了，笑死！再一把，来啊！还是要先点一下技能。刚刚有一群人拿冲锋枪在外面打，是很可怕的。狙击枪蛮痛的、欸，打爆头很痛。可是有伪装的状态之下，爆头伤害就是跟一般打到身体伤害是一样的。然后第二枪在爆头，对方一枪就死了。
前十没人复活应该 就淘汰了啦。但是我们要先回主选单是不是？没有啊，有啊，有在跑。哦，有人跑 ，OK。那他好像应该卡壳吧？嗯。哎，没有关系。哇，服装很多哎。我还可以解锁新角色。机具、间谍眼镜、弹跳垫。其实它有很多东西啊，还有那个自动炮台。我可以选尤美了。弹弓，尤美拿的电是弹弓。被动技能。An eye for an eye, 要花那个钱才可以买小色啦，修夫人。那个啥拿十字弓的嘞，可以瞬移到下一个诱饵。哇靠，还可以瞬移耶！哎呦，修夫人。This will not make remind me. Come on, come on, let's get going already. 尤美是拿弹弓的。对对对。They never see me coming. 哎，有人可以变成球哎，好扯哦！到底几个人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个，所以应该最多十二个人吧，我猜。一开始就500可以买哦，可以买个角色是不是？那为什么没人买夫人啊？感觉那个瞬移很强啊，对吧、啊？被打就赶快顺走啊，人家不好意思。我刚刚有个夫人，刚才有一个夫人是不是？我看到两个夫人，好变态啊！变态、啊！这场这个我一个狙击手，这样比较好啊。刚刚一直被狙。对啊，狙手蛮强的。铁弓火力呀、啊！有啦，这样懂完了啦，会完了吧？会了。收集情报，然后想办法去。可是这样就不能，我跟你讲，如果说有一个人倒的话，不要马上救他。就是如果说对方有暴露，万一真的是很烈的情况之下，你可以等那个怎么讲，对方走掉的时候再回去救。对啊，就不要让整队全灭吧。啊，我的特殊技能标记也不知道干嘛用的，应该是射到那个人之后按 F 键可以标记他啦。你按 F 可以开大，你知道吗？F 有，我看到那个、啊、有，刚才有开。我是丢一个电子球，要找那个升级吧，那个伪装升级也蛮强的。走啊，出去啊！这是最有趣的地方，应该就是在于别人拿了金库以后，你可以截杀他吧？对啊，什么事都不用做。又有一个跑啊，刚才那个高好快、啊，跑的大部分很高几率是鬼。跑就对他开枪、啊！听到有人枪声了。左边，左边，对面。Nothing to see here。前面，那个绿色的有没有？两个。是奔跑平民吗？是奔跑平民吧。嗯，在逃跑。觉得他们刚才低点开枪。我们先去解锁那个、啊。我开门。进。反正有三个终端啊，我觉得也不用急，我们就先多捡点升级吧。有看有没有拿到钥匙卡之类的？我有绿色钥匙卡。有绿色钥匙卡，那等下门给你开。没有，我跟你讲，因为我现在是一个类似像数位迷彩的概念，所以别人看到我是平民啊，我拿了枪，我就算转头他也看不到我在转头，你知道吗？就是他的游戏设定就是你是有一个数位的隐身迷彩，这样。啊，为什么这个不？那为什么这个人会开抽屉？哪一个？绿色衣服那个啊？打扫terminal。NPC 会开抽屉吗？应该不会吧。没看过哎、欸，等一下看到的时候直接开枪看看吧。
Destination set. 哇！走天花板。Terminal deactivated. Next time, try to do it yourself. 一个没有。白痴啊！你干嘛放那个啦？啊！耳针掉下去了。你要收，你跟我讲一下嘛。对不起啊。你自己有放啊，你自己放一个、啊，剩 A 点那个，剩 A 点那个。哎、欸，这里如果下去的话要丢软点，不然会摔伤。会扣血是不是 ？Perimeter set， 就会扣血，我已经扣血了。但是直接丢在这里感觉。好，扣血了。对不起。来，大家吃个东西就回血了。剩 A 点这个、啊，剩 A 点这个。绿色衣服。后面一直有人在开枪，后面一直有人在开枪。对啊，后面有人在打。我伪装一下，我伪装一下。OK。你看来可以，等下直接给他一枪。要不然你们先进 A 点啊，你们先进 A 点。好。来来来来，看到旁边有一个，旁边有一个。三个全队都露出来。哇，我没了。我要没了，没后一种被发现的。都没了啦！哎，所以整没整三队三个人都没了就淘汰了、欸。不是、啊這個、狙击枪，狙击枪不能打那么近啦！换一个，换一个。难怪狙击枪没有，我跟你讲，狙击枪应该是我要架在楼上，然后你们一出事找到人，我就直接开火。反正我在楼上，我也不怕被那个啊，我也不怕被人家打、啊，那个警察抓不到我啊，有没有？所以我就捡弹药，然后一直在楼上开狙就好了。我觉得不太适合逛大街，大街要给你们逛才对。大街给我们逛，对吗？可恶！这样可以赚到那个钱吗？欸、我按游玩，可是没有那个、欸。要先，还是要先离开选单？ I won't let you down. 选单你要先回到选单吧。啊，为什么我等级三，你们等级才一？我三啊，我三的、啊。我看你也三的。配点哦，可以开宝箱哎，这里比宝箱哪边宝箱？我、哦、看到了，左下角。No matter how far, I'll hit my mark. 靠腰，这个伞 Overwatch 啊，Overwatch 啊，你买角色了？哎、欸，哦，现在不能玩啊，你们现在还在那个里面不？你要先离开那个。我站出来了吗？有客啊？哎、欸，排到了，排到了，排到了。A配不是 OW 才一张跳吧？大概有丢医疗弹，买充血。没有，我要玩狙击手。我跟你讲，我知道了，我知道狙击手怎么玩了。老大是不是对狙击枪有误解？拿狙都是占据高点的。嗯，有啦，我现在会了啦。You can run, you can't hide. 为什么雷猴不见了？我还没按那个部署。啊！还有传奇造型。哇，耳身帅啊！这什么东西？这是我的技能，要干嘛的？可以缓速对手，然后破坏他的器具。你看，你们看，你这样看不看得到、啊？靠腰，我技能没好。你们射到了吗？没有，我刚才射到他，但我技能没好，因为他这个游戏延迟蛮高的，他的 FPS 算是ping蛮高的一款游戏。延迟有点高。
我会玩，会不会可以很秀哎、欸？真的，嗯，比如说把对方弹走，然后自己顶。对啊。我跟你讲，待会我就开始在那边路上狙，随便乱跑就狙他。好。Done。我先顶了，我先顶了。OK。瞄准镜有啊。那耳生走，我们就逛大街。你们先去 B 点啊 ，B 点。其实我也可以狙人，可以给我们加油。不是，我们先 B 点啊 ，B 点，看到吗？有看到。Gotcha。我开门了。进，快点，快，走啊。进。You're not allowed here. Where's your security badge?I know a spy when I see one. 有人没有结伴伪装，快趁现在结伴！不是啦，我刚才哦。Can't understand how one can use such a tiny little weapon. 开门了，走。有那个水果可以吃。好。你知道刚才怎样吗？刚才因为我要切换伪装，可是伪装被你切走，我没办法第一时间切。他有个 CD， 你知道吗？哦，抱歉。对啊，所以我刚才要切他伪装的时候，结果被你那个、啊、要八点，要八点，点数不够。我只有五点。有人在杀人了，我听到了。先去凑八点吧，你去你先去楼下凑八点。对，你帮我开门，帮我开蓝色这个门。我有八点了。你八点了吗 ？OK。嗯，我八点。进。OK。Look elsewhere, agent。我真的。还有技术员。老大在看，在看阳台。你看到了吗？我看人家浇花。那蓝色是什么？我有橙色跟蓝色钥匙卡。OK。OK， 有吗？有钥匙卡了。也有橘色的钥匙卡。我帮你开门，等一下。有技术员的可以洗吗？没有人去。要领多少？没办法，那个警卫他发现我们了，对不对？国家的秘密很重要的、啊。阿森，你过来，我现在这扇门，帮我开门。哎、欸，不用，我们好像也不用回去，对不对？不用啊，不用回去了。走啊。B点在。阿森，走啊。那个点要开个按了吗 ？B 点开掉了。哎，里面那个你按了是不是？里面那个什么东西？观察冷却降低啊。Got it. Keep moving, keep moving. 不对啊，可是我们不是要去找那个吗？那里面不是 E 点吗 ？Navigation mode, destination set. 里面是 B。哦 ，B 哦，所以 B 你们开了，所以 B 没有东西是不是 ？B 不是那个终端啊？不是。所以他还有机会找到假的就对了。Destination set。那剩下 A B C D， 等一下 A 点吗？对啊 ，Spy X O P。哎呦，什么声音？我们这里应该没有啦。我们后面有人一直跑步跟我们。这有红色衣服的嘛？对不对？对啊，他一跑又停下来。射他，还是我射？哦，他不是，你快跑，快跑！你快跑，他不是。我再放。不要这样，人家只是一个想说啊，走路走快一点就被你杀了。另外一边也在开战哦。另外一边也在开战。OK。先去 A 点吧。啊！为什么这关都没有人去开那个金库？看刚刚开枪的情况，大家应该是在玩 Guess Who 吧？还是大家都死光啊？我开。两个号已经进去。等一下，那个红色衣服都跟着我们了。再激动！开。
我怎么知道？看到红色一直跟一直跟，撞到下去啊！走啊，去楼上，去楼上。OK。等一下，我可以追踪一个人猎杀他。哎、欸，紫色的卡，那你可以直接开。开开，耳生可以直接开啊。嗯，耳生开。好，我开。哦，好方便、啊。Of course, our favorite agent has found a vault terminal. 我开啊，我开。好，cover我。那边有个紫色的那个、啊。左边哦，哎，右手边，这边。跑步声，不是你们对不对？不是你们吗？没有没有，不是。这个门，这个门后面，这个门后面。已经架好枪了。你们要开啊？你们开门、啊。什么？只有警卫之类的。地上掉一些东西，这是是不是这个人？是不是这个人？哪个？哪个？好多人。他死了，他死了，他死了！下面，两个，两个下面，跟一个，跟一个，跟一个。我丢，我丢。啊！我打，我打，楼下，楼下。他死，他死，他死了！救，救，救！他都没。你拉，你拉，你拉。Cover 我 ，cover 我 ，cover 我。你要去找那个补血的补一下。Updating coordinates. 我标点了。其实没血，倒地盖嘎小会更赚。又来一个，又来一个，不知道是不是他、哦。好好。不过他们应该死三个人了。哎、欸，是是是是是是是，打我打。哎呀！还有一个，还有一个，还有一个。警卫 ，NPC， 警卫，警卫。我残了，我残了。哎、欸，救你！还救你！别让他救，别让他救，别让他救。第一，我有优势。哎、欸，干全杀了，三小。全部杀光。干，左边这。Hey mom, I guess I'm really good at this. 傻瓜也赢的、欸。他们可能想说我们这边。惨了，想要打一波，谁知道里面架个机枪，直接把门堵死。变杀人游戏，我们先回简单，先回简单。我们全杀，全杀，我们打三队啊。没有断线了，就是变杀人游戏，超白痴的。其实狙击枪这支蛮强的啦，是蛮强的。然后那个冲人射击其实还蛮痛的嘛，你看这个冲人射击伤害蛮高的，被动技能，只是主动技能我觉得有点烂，还不如说可能后面像这个脆弱这个啊，这什么大盲柱，区域内所有人都无所遁形哦，可以直接看那个穿墙看人哎、欸，哎呦，对吧？自残射击，好啦，我觉得我练这支啦。对啊，还可以有探员进度哎、欸，对吧、啊？就是你只要升级它，就可以解锁新的技能之类的。缺点就是没有自己开的房间哦、喔。对啊，比较可惜。可是这游戏很扯哎、欸，哎、欸，强迫推销，再一把再一把。哎、欸，你进了？嗯，我进了。老师，你进来吗？你没进来吗？哎、欸，有进啊。哎、欸，可是我看我队友是一个，还是我先离开？完了，没有，因为先离开吧。要重组吗？再邀你一次啊！哥，我看你断线哎、欸。真的假的？你重加吧。断线。重加。安安呢、啊？感谢，谢谢订阅。方知十个月老皮安安 O P C G W Hi。画风很像什么？你说瓦罗兰吗？单发伤害低，修夫人是怎样？可以瞬移到其中一个人旁边，还是要先放诱饵啊？附近的敌人伪装消失的时候，你可以直接察觉啊。This will not make 有人破伪装，那个夫人可以看到他的位置、欸，哎，真假？嗯，
有了，我出来了，可以看看我的名字是什么。双枪，哇靠！什么东西？调查四周的环境，可以干嘛？哦，欸，我觉得那个卡维利也蛮强的，他可以对不同的东西做标记，然后只要有人触发之后呢，他身上就会产生出一个标记。对，然后莱桑是偷别人身上的东西，有够酷的，然后还可以隐身欸，难怪刚才有人会不见。I was born ready, baby. 弹弓长电磁脉冲让对手缓速，就那个亮亮的那个。嗯，然后他的被动技能是回收东西速度比较快。太狠了，太狠了！咬我，咬我，我咬啦！ You can count on my guns. 那什么东西？自身承受的伤害会变成灰色生命值，然后灰色生命值只要没有被打的话，它慢慢回血。哇，还可以变成刀枪不入哎、欸！刀枪不入也太强了吧 ！OK, Ruben, you got this. 所以他是坦克，还是交火车坦克？对啊 ，I got this。受伤的时候会到激发状态，激发状态就是会加速，可以绕干就对了。那也蛮强的。蓝色那一只应该就完全就是前入角了吧？哦、他就是打带跑的啦，打带跑的角色。刀枪 blue， 那看家人的照片可以无敌。对啊，硬皮啊，就是他会看他老婆的照片，然后上面他就是会变无敌状态。Family，Family， 我要练狙击手，我想学狙击手的那个后面的技能。玩弹弓喽！反正你这样子会被我缓吗？会，连队友都会缓这个东西。对啊，就全体啊。Deploying asset。真开枪这么爽！对啊，哦，这个会被敲掉啦，所以那个炮塔也不是无敌的啦。炮塔可以拿枪射掉，可是他可以看那个位置，我觉得还不错。这是你放的吗？这是我放的。按 R 可以回收。你那只很适合放这个技能哎。来呀，点完那个。可是你那只角色。按那个迅速的攻击，跳高高、啊。有了，托比昂。哎，这游戏我觉得挺有意思的。谁那边玩那东西，吵死！对啊，蛮期待的。他目前还在测试啊，可以免费试玩。出现外挂，我觉得要看，如果游戏热门，一定会有外挂。我旁边怎么有一个辣妹？有挂就崩了，对啊。有挂就这游戏就爆了，可是他还好是你比整队不要整队死掉，其实都还是有机会可以玩。你在跑步吗？叫我个胖。对面屋子两个，看到吗？好的。哦，我歪了。我有点怕。老大晚上好。我打过他一发。还一只。他也是狙击手。他死。还有一个。知道他了。他跑掉了。你看不要弹过去捡他东西啊。要吗？还打。快打了。
我没弹药了，我也没弹药了，但是好快。我看能不能丢机枪塔在这边，然后射他。不可能、啊，那距离没那么远。我要搞弹药啊！他救他队友，他救他队友。OK， 弹药杀过去。死了死了，倒两个倒两个 ，nice， 倒了倒了倒了。那我们过去他们那边大楼。对对对，他身上一堆东西可以捡。他应该还有个队友啦，要稍微注意一下。不要让他救，不要让他救。啊。我打到平民百姓，我打到平民百姓。你们过去了吗？有正在跑，正在跑。哎、你有标点，你可以标点。按滑鼠中间可以标。我没子弹，我没子弹了。我没子弹了，换你没有了。对。而且我快死了。Not bad。那狙击手太酷了吧？有吗？那你要上来拿他的弹 ，spy pack 嘛，他这边有一个。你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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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捡。OK， 你们注意安全，注意安全。我大家看能不能跳过去吧。我身上这个能不能拿？他有个队友啦，反正他队友可能会想要复活他。我身好惨哦。我看到了，在那个这我们盖那栋房子的后面有一个，他刚才走路姿势超怪的。开枪了！开枪了！被发现！我被发现！我被发现！干干！楼下有分支。他跑你对面去！他跑你对面去了。两个人哦，不止一个哦，应该是吧？本身不是跟我在同一栋吗？对啊，在楼下，他就在楼下。哎呦！你直接开火！这样他死了吗？没有，在我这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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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刚破伪装了。他是夫人，他应该是刚刚那个人。对，夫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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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拉你，我拉你了。他开机枪塔哦，小心哦。快快快快快！我没子弹了。我也没子弹，我也没子弹了。耶！我打到他了。他死了吗？他死了吗？对，他倒了，他倒了，他倒了。先搞我，先搞我。你也倒是不是？Sorry, soldier, but I'm taking this. 哎，你无法再重生哎、欸！哦不，靠腰，你只能重生两次啊！哇，有限制，至少现在知道了。完了，怎么办？最近是那个是两个人，不对啊，刚才那个是他队友吗？不是吧？两个人，三个人啊？三个人啊？对啊，这样总共三个人啊，不然的话他刚不会那么确信就向我开枪啊。完蛋了，而是你先把血拉满。没有，没有东西吃了。没有，他后面有一台车子，来这边，这边，这边，我站这里。他刚直接疯狗哎、欸，对我开枪。他帮他队友报仇啊。有人在跑步哦，我们去那台 C。Can't understand how one could use such a tiny little weapon. 对啊，可以避免有人用神风打法。啊，然后我们进那个 C 点的车啊。我子弹也不多，我现在剩下十发子弹。我剩十二发。我有蓝色的卡。这个人怪怪的。你们可以存点情报，然后等一下看一下有没有那个卖子弹。前面有啊，前面前面。看，买点子弹啊！给我买好。刚才明明就是我开枪打他队友，结果死掉的是雷猴。我开这个门哦，我开这个门。Cover，Cover。
You have found a vault terminal. Good job. 紫色那个应该蛮多的吧？那我开。Can't let my guard down. 我开保全。拿什么东西？那个钓鱼的人的关枪冷却。Now get a move on. 还要带两个。门开了，门开了，门开了。呵呵，好可怕、啊！我现在，我现在血量更多。可是为什么他们都没有在解锁啊？是不是都在杀人？对，刚刚他们都在开枪，看得出来。所以现在应该剩下可能一两组了吧？有开枪，有开枪，看到吗？低点，低点，听到吗？有听到。他都不解了，他们都没在演的啦。真是当 guess 在玩的，去黄雀他们了。要黄雀吗？走啊！对啊。不知道哪个位置啦，现在。你要不要先吃那个贩卖机？好，啊、这不能吃，哭啊！这边还可以补血哦，这边还可以补血。我剩这个给你捡。那、no, 我有，我有，你有了 ，OK。还是我们先去接任务，不要管他们。对，我觉得，因为如果他们人员是满的话，平常像沃卡，沃卡，我给你开枪。楼上，楼上。我们跟这边打应该蛮好的。对啊，这边我觉得这边打是很好的地点啊。你有紫卡吗？没有开哦。没有，我们。可我们少一个。There is no vault terminal in this location. 哎，这里没有那个、啊。对，这里没有。可恶。Got the intel. 我开的紫色的。单人是十个。猎人哦。Could always use more gear. Need a little more time. 哇，那单人就黄雀呢，完全黄雀。有来了，有人进来，有人进来了。两枪倒，倒了，倒了。可能还有人。别让他救，别让他救。Easier access, always good. 右手边有跑步声。他队友会来吗？不知道，不知道还有没有队友。个人是认为他们应该是已经有体验过一轮了，然后发现可以用截杀的方式去抢箱子，就不接任务了。对啊，没人要接任务哎、欸。这边是有门可以出去啦，万一真的不行，从那边跳出去。OK， 我们先搞好了，这两分钟。B 点 B 点，都没人解任务哎、欸。可是这样跑超危险。他们已经丧失了这款游戏的初衷。他们只想杀人。对啊，大家都想当黄雀啊，没有人要解啊。要跑了吗？要跑了吗？我觉得可能时间来不及了。上二楼就可以跑了。可以直接开，我可以直接开。Vault terminal found. 最后一个。Cover，cover。好好。
有，外面有人死了，外面有人死了。这个给你捡，小三，这个给你捡，给你捡，快快快，金色的捡了，捡了，我们直接走，我们直接走。快走了，走了，走了，捡了吗？金色这个捡了吗？都捡了，捡了，看到了，看到了。走啊，走。Vault open. Time to get down to business. 有可以慢来了。时间有了吗？有时间了吗？但我看他没有扣那个。这里，这里，这里，这里。哎、欸，走啊！有人跑，有人跑，看到吗？红色衣服的。哦，我看到了。靠！要不是他，不是他，不是他，不是。我进屋躲，我进屋躲。白痴哦！本来今天开开心心。真晓得。我们赶快进去了，不然他们可能搞不好已经先进去那里面。不是他跑步，我怎么知道啊？快快快快！哦，就剩下这一道门了。我们走一楼吧。我们走一楼。现在不知道对面还剩多少人啊？没有啦，就是肚子痛被开枪打很正常吧。你有蓝色卡吗？有，我有。你看，你看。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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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开开开开开开！有很多弹药、哦，紫色的我有。那前面有人？前面有人。对，那盆盖那里，刚刚有个人，隐形，好像隐形的。Setting up。科学家？不是啦。他怎么躲在这边 ？NPC 吧。不然开枪打他，是吗？啊、哦，没有，他们两个都卡在那里，注意一下。走，耳森。要我给，耳森在恢复那个恢复伪装。耳森，你不要，耳森你不要狂，耳森。快，耳森，等你上来，我有金色的，我有金色的。OK。我看到右上左上角有一个人在跑、哦。好，看一下。来了来了来了，那个人来了，那个人来了，上面那个有没有？上面那个，哎、欸，他坐下来了，没事，他坐下来，他坐下来。我拿了，我拿了，不用演了，准备要直接用跑的。Cover我后面。危险。走楼下。拿箱子，你们没拿箱子。在我手上 啊！来了，进来一个。先跑。啊、包在谁那边？包在我这边吗？对。又进来一个。那刚好，不然等下那个经过要付费的门给卡住就好笑了。干，有点可怕。也是他们距离你们应该很远。不一定啊。我刚外面有人啊。不然你在门口丢那个气垫啊。对啊，你可以堵他们啊。要跑降级，丢气垫当掩体，丢气垫，快站到上面去，等嘞，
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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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不能，没关系，应该可以带到这里的。来来来来，两枪死一个，死一个，还一只，还一只，还一只，又一个，又一个。Come on, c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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me on。我挡，我挡，我挡。都让给他打了。那我扛，那我扛。他那边只会打他。有了，有了，有了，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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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Nice 啊！碎了。他们只有两只哦，因为他们应该是有一个人刚才被我们打死了啦。有可能。碎！看，还想弄我们，哼，好扯哦。怎么可能被你弄死？那个夫人被我两枪带走，对啊，我刚才有打中他一枪，还好我有放那个啦。可是那个帐，他那个气垫只能挡了三枪都爆了，不耐扛。嗯，结果他们都不解任务，都我们在都我们在打，他们应该是新手教学，根本没有玩吧？29，就是在黄雀而已，这真的。对啊，根本就把他当杀人游戏在玩呢、欸，有个过分的。好啦好啦 ，OK。哪会高啊？我先打阿六啊。